微软的老大比尔盖茨，苹果的老大库克，甚至连前美国的第一夫人，就是那个差一点当上总统的希拉里，还有无数的名人、财阀、富翁，都在台下像学生一样低着头默默的记笔记。为什么？因为这一次已经是我们最后一次可以直接抄股神功课的机会了。因为这一次已经是巴菲特最后一次的股东大会了。因为这一次巴菲特也不再隐晦，他直接告诉我们他会什么时候买股票，什么时候布局什么资产会暴跌，这一切的一切。而如果你能够听懂的话，你会发现这将会是人类历史以来最伟大的金融布局。因为这盘局早就在03年的时候下子了。你会发现美国现在所做的一切其实跟巴菲特在03年时候讲的计算的几乎是一模一样的。也就是说巴菲特在03年的时候就已经告诉了我们美国的资本家的这盘局会怎么下，只是说等到了现在，也就是他最后一次股东大会的时候才去完成这个史上最大的收网和收割的动作。什么意思呢？大家好，我是扫地僧。大家如果有看我过去的影片就会知道，去年开始比尔盖茨、扎克伯格、黄仁勋之类的富豪都把自己公司的股票卖了，完美的躲过了这一次全球股灾。但这一次股灾最大的受益者其实还是股神巴菲特，因为他不但拿着历史以来最高的现金比例，而且还提前的布局了暴涨的日元资产。但是问题来了，这一段时间美股就开始反弹了嘛？按道理来说，巴菲特既然能够在股灾之前去套现，手拿天量的现金，那么他就应该在上个月股灾的时候把握机会去进场抄底，对吧？所以去年12月，也就是年底的时候，巴菲特手上的现金呢是3300亿美元左右。如果呢他在这一次股灾进场去抄底，那么他的这笔钱已经足够买下这个高盛还有 Morgan Stanley 了。但是你会发现，他手上的现金不但没有变少，而且今年还不断的变得越来越多，已经达到了3500亿美金左右了。也就是说，巴菲特并没有在股灾的时候进场去抄底，而是选择按兵不动。为什么呢？现在很多人说股市已经全面反弹了，那巴菲特苦等的股灾抄底机会不就完美的错过了吗？他卖了这些股票之后，不就买不回来了吗？为什么股灾之后他反而是拿着更多的美元现金呢？这个问题呢，他在这一次的股东大会上直接说出了答案。他亲口承认嘛，就是不久之前他差点就花掉100亿美元。他说，如果这100亿美元是他认为有价值并且合理的投资机会呢，他就会很容易的把这钱花掉。但最终呢，这笔钱他还是没有办法花掉。而且他说嘛，他自从收购了波克希尔之后呢，这家公司的股价就试过3次短时间内暴跌了50%以上。他觉得跟历史相比嘛，就是最近这几十天的股灾不算什么。那这代表什么呢？是不是说他现在手上是拿着3500亿美元嘛？但是他却连花个100亿美元都觉得很困难，都觉得很不合理，都还是花不出去呢？而且接下来他说的这几句话呢，我自己也被吓得不轻啊。当巴菲特被问到怎么去应对美元汇率贬值的风险的时候，他直接说他们不会投资一个正在下地狱的货币。而更恐怖的是，他说他会在5年之内把手上的现金花到只剩下500亿美元。也就是说，他现在不断去囤美金，但手上的这些钱要在未来5年内花光。但同时他觉得美元会下地狱，也就是会崩盘。那这不就是很矛盾吗？他觉得美元会崩盘，但他还拿着天量的美元。而最近他连100亿的交易都下不了手。而现在美股反弹他却要在5年之内把这些钱都花光。如果你觉得这很矛盾是因为你加了一个前提，就是股灾已经结束，最坏的情况已经过去了，所以你就会觉得很矛盾嘛。但如果反弹只是一个表面的现象呢？如果真正的屠杀才刚开始呢？那这一切不就顺理成章的变得很合理了吗？什么意思呢？如果你不想要成为这场局的牺牲品，甚至你希望可以再进一步的跨越阶层的话，那么你可以订阅我的频道，因为你预期我后续会给你更多的资讯。而如果你怕自己听完以后就忘了，等于浪费了你的时间了，那么你可以为这部影片点赞，这样影片就会自动的存在你的播放列表里面，让你随时可以回来跟着去做。首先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大部分人听到这一次巴菲特股东大会的重点就是这个股神对美国政府的批评，说什么巴菲特句句不提美国政府，但句句都是美国政府。比如说他直接说嘛，贸易战和关税是一种战争的行为，在他看来呢是一种严重的错误。当全世界75亿的人对你没有好感，而只有3亿的美国人为此而狂欢的话，他不认为这是对的。
也就是说，他觉得关税和贸易战是对美国不好的。但真的是这样吗？在03年的时候呢，巴菲特就写了一篇文章嘛。我简单说啊，大概意思呢就是这世界有2个岛屿一个叫做节俭岛，一个呢叫做挥霍岛。本来呢，这2个岛上的人每天都是一样的他们工作8个小时，然后就可以自给自足的。但是有一天呢，这节俭岛的人就决定额外再加班8个小时，然后把这额外加班8个小时生产出来的那些产品呢，去跟这个挥霍岛去交换，条件就是这挥霍岛给他们立个欠条就可以了。简单来说呢，就是节俭岛的人去替这个挥霍岛的人工作，然后挥霍岛的人呢，只需要付给节俭岛的人欠条。就这样，直到某一天节俭岛的人就把这些挥霍岛的欠条都换成了挥霍币，然后拿着这些挥霍币买下了整个挥霍岛所有的土地。这时候挥霍岛的人呢，就失去了所有的土地嘛，然后呢，他们就要去向节俭岛的人去交房租。不但如此呢，而且他们还需要重新每天出来工作8个小时，去偿还他们之前欠下的债和利息。从此呢，挥霍岛就会成为节俭岛的殖民地。也就是说，03年的时候呢，巴菲特就拿这个挥霍岛来比喻美国嘛，说美国人不再做那些脏活累活了，也就是制造业了。他们把制造业这些脏活累活呢，都交给了全世界，也就是这节俭岛来做，而自己呢，就透过发债借钱来付款给全世界。那么这样的结果呢，就是最后会有一天，全世界就会跟节俭岛一样，拿着你的美债，拿着你的欠条，换回你的美元，然后把你美国这个挥霍岛的土地和资源都买下来，而你美国人呢，就要重新出来做这些脏活累活来还债，而且美国人还要给全世界付房租，被全世界统治了。再简单来说呢，就是美国前人去借钱，后人呢去来还债。所以巴菲特当时呢就想到了一个解决方法，就是对美国所有的出口商去发行一个进口许可证。很简单嘛，比如说今天我是美国的一个出口商，我负责呢是在美国制造汽车的，然后出口卖给全世界。那么我一年呢就可以卖个100亿嘛，而这时候呢，美国的政府就会给我一张100亿的进口许可证，我就可以拿这个100亿的进口许可证卖给美国负责在全世界买东西的，也就是美国的进口商。那么这些美国负责买东西的进口商他们就会买了这个100亿的进口许可证之后，他们才可以在全世界买100亿的货回来。而因为这些美国的进口商要花钱去买这个进口许可证嘛，他们就付了一笔钱嘛，所以当其他国家的出口商想要卖东西给美国进口商的时候，那这笔买进口许可证的钱就会转移到其他国家的出口商身上。再简单点嘛，就是我今天想要卖东西给美国，我就要去付一笔钱给美国进口商来买这个进口许可证。如果说没有这个许可证的话，我就不能卖东西给美国了。而进口许可证的这笔钱呢，最后呢就会转移到美国的出口商身上，而这些出口商赚钱了，就要交税给美国政府。如果你还听不懂的话，没关系的，因为这其实跟现在美国的关税概念呢是一模一样的。美国政府现在说要对全世界加关税的原因呢，就是因为他们觉得全世界赚走了美国的钱，让美国人不断去借钱负债，来把钱还给全世界嘛。如果这样下去，终有一天呢，全世界国家赚到钱就可以把美国买下来嘛。所以美国呢就要搞一个关税，就是你想要卖东西给美国，你想要赚走美国人的钱，你就要把你赚到的钱其中一部分用来交关税，分给美国人。只是说这方法的名字呢叫做关税，而巴菲特方法的名字呢叫做进口许可证罢了。而且如果按照巴菲特所说的，他的那个进口许可证就等同于向全世界加100%的关税因为他要保证美国卖了多少货出去，就只能买多少货进来嘛。所以现在很多人觉得巴菲特在股东大会痛骂美国政府搞了个关税，但其实巴菲特在03年的时候，他自己不就已经提出来未来就要搞个关税吗？而且他比现在美国政府还更狠他要对全世界加100%的关税就是关税这个玩法呢，是他03年的时候提出来的，现在美国只是按照他所说的跟着去玩关税而已。但他呢却批评关税是一个战争的行为，这不矛盾吗？其实还真的不矛盾，因为关税呢是一种税，而进口许可证呢就像一张门票，名字不一样呢还真的不一样。你今天看演唱会，你要去买门票，大家都觉得很正常嘛，但今天你要看演唱会，你要去交税，那就没人看了。所以巴菲特他并不是不同意关税，他只是不同意关税这个名字。
他甚至在03年的时候呢，就已经为美国要搞关税这盘局想了一个故事和借口了，就是截见岛的人赚走了挥霍岛的钱，最后买下和殖民了挥霍岛。而如果你信了这个截见岛和挥霍岛的故事呢，那么你的国家就会被美国买下来。什么意思呢？重点来了，现实和真相是什么呢？现在全世界是不是可以拿着美债去换走了整个美国的土地和资产呢？如果是这样的话，全世界是不是已经买下了整个美国呢？美国是不是已经成为了全世界殖民地呢？但是你会发现真相好像是反过来的呀。美国欠的债，它不但只需要印钱就可以还了，而且它还可以印钱就买下了全世界的资产。为什么呢？详细的你可以看我上2集的影片嘛。简单来说呢，全世界是赚走了美国很多钱没错，但美国欠的是美元嘛，他要还钱的时候，他只需要印美元就可以把这些钱给还了。而每一次金融危机的时候呢，美国的资本家就拿着天量的美元就收购了全世界贱卖的资产。比如说你现在去日本，日本的5大商社呢都姓巴的，巴菲特的巴。比如说你去韩国，那些银行啊，那些 Samsung、LG 最大股东都不是韩国人，而是美国人啊。也就是说，挥霍岛最后不但没有被截见岛买下来，反而挥霍岛还殖民了截见岛。如果你信了这个截见岛的故事，你拼命的做那些脏活累活，希望终有一天可以赚走美国的钱，然后把美国买下来的话，最后的结果呢，就是你被美国买下来了。这就是资本家布的一盘大局。所以各位在低头工作的时候，应该要抬头看一下天啊。你觉得我只要不投资、不创业、不把钱花出去，我只需要努力的工作赚钱，那么谁都无法收割我的时候，资本家一个印钱通胀，瞬间就把你手上的钱偷走了。到时候房子买不起，不断的赚钱，钱不断的贬值，不断的交房租，永远只能生存，没有生活。所以不是你不惹事，事就不会惹你。你能选的只有成为截见岛被收割的人，还是挥霍岛收割别人的人。而我们散户相比巴菲特那些大户的优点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更灵活。巴菲特他可能要提前1年去买资产或是卖资产，而我们呢，只需要等到资金确定进去了，准备推高股价那一秒才进场也不迟的。也就是说，大户制造了趋势，而我们呢，只需要跟随趋势，赚了钱就跑。然后你思考一下嘛，如果一只股票你买它失败的概率是99%，你要不要投呢？大部分的人呢都已经摇头了，对吧？但为什么你不问一下，你投这只股票亏的话亏多少钱，赚的话赚多少钱呢？如果今天我投100只股票，有99只都亏钱了，但每一只我只亏1万，我是不是就亏了99万？但只要我有一只赢了，我就可以赢1000万，那么我最后还是赚900多万了。所以我亏了99万，是不是只是我的投资成本呢？所以胜率呢很重要，但赔率也同样很重要。我们的方法呢，简单来说，我们去赌会不会下雨，但是我看到乌云了，所以我不但知道有60-70%的概率会下雨，而且如果我猜对是下雨的话，我赚就赚走你100块。但如果那30-40%的概率让我猜错的话，我只是亏1块给你。长期来玩这场游戏呢，我们只会输少赢多。这样看上去我们是在赌博，实际上我却是在开赌场，在投资啊。所以我们不需要学太多的投资方法，我们只需要有一套方法和系统，可以贯穿任何资产，包括股票、黄金、比特币，甚至是外汇。所以如果你还没有学过这套系统，我呼吁你赶快在影片描述上的第一条链接走进我们的股票投资班，因为我们将会在这个月下架了。而只要你订阅了是我的粉丝，这个报名费不用$100，连1分钱美金都不要，直接免费。错过了之后呢，里面任何福利都将会取消了。那么为什么03年的时候，巴菲特就要提出进口许可证，也就是关税这套玩法呢？因为在03年的时候，巴菲特就已经意识到，美国收割全世界这套旧方法，也就是降息和印钱，终有一天呢都会失效了。而失效的时候呢，就要用新的方法，也就是关税去收割全世界。什么意思呢？以前美国经济衰退的时候呢，只需要把利息降到5%左右，经济呢基本上就可以救回来了。把利息降低呢，那么我去做生意和投资借钱的成本就会降低嘛。那我的成本降低了，是不是利润就会变多了？所以比如说81年衰退，美联储把利息从18%降到13%；91年衰退，美联储把利息从9%降到4%；00年衰退，美联储把利息从6%降到1%。你会发现这个利息呢，是不是越降越低啊？直到08年金融危机，美联储直接把利息从5%降到0啊。美国的经济呢，依然还是没有恢复，
就好像一个病人，每一次他生病，你给他吃药，他就会好了。但是每一次吃药，身体呢都会产生抗药性。以前吃了2颗就好了，现在要吃5颗，后面就吃10颗，到最后吃药也没用了。就好像08年把利息降到0也没有用的时候，美联储是只能为美国经济的这个病人去打针，也就是扩表印钱，直接把钱以接近于0的利息呢借给资本家去做生意和投资。08年的时候印了3万多亿美元，直到20年疫情呢就要多印了5万多亿美元了。美国欠下的债呢就越滚越大，滚到现在呢美债开始没人买了。就算美联储把利息维持在高位，就是你借钱给美国，美国给你很高的利息，美债依然卖不出去。如果没有人借钱给美国，美国每一次呢都只能自己印钱的话，那么美元就会变成废纸，就会下地狱了。所以2025年降息吃药没用，印钱打针也没用了，就必须要用到巴菲特03年的这套方法，也就是关税啊。关税就好像电击一样，重新的让美国的心脏跳起来。说直白点吧，我们再简单点，以前美国负责印钱，全世界就负责做脏活累活，所以为了让全世界继续的替美国人打工，为了让全世界相信啊，你在节俭岛再努力一点的话，终有一天就可以买下美国的这个故事，那美国的钱呢就要不断的往外花。意思呢就是美国要不断的给全世界花钱，然后透过卖美债从全世界手上把美元收回来。简单来说呢，就是我美国印钱把你的东西买了，你赚走了我的美元，然后你把美元再重新的借给我，那么呢我又重新的可以有钱去买你的东西，你又再把这赚回来的美元再借给我，那么我美国就可以有源源不绝的钱去买你的东西，而我却只需要每一次还给你利息就可以了。所以一开始的时候呢，美国只需要把利息降低，那么就可以解决美国还钱的问题。等到后来节俭脑的人都发现啊，你美国在空手套白狼啊，你什么都不用做，就只是还利息，就可以把我们辛辛苦苦生产出来的货物都给买走了。所以大家就开始减少买美债了，也就是减少借钱给美国。那么美国这花出去的钱就收不回来了嘛，他借不到钱，那降息这一招就开始没用了，所以就只能自己去扩表印钱，把钱继续的花出去。而到了现在2025年了，节俭岛呢，也就是全世界去买美债的人越来越少了，降息和扩表印钱了，也不能把钱从全世界收回来了，所以就必须要用一套新的方法，也就是关税，把钱从全世界抢回来，甚至让全世界把他们自己家的工厂都搬到美国。简单来说呢，以前是给全世界输血的，而现在就是吸全世界的血，让全世界去供养美国。也就是说，挥霍岛不再需要节俭岛替他工作了，而是直接把节俭岛工作的人都搬到挥霍岛。所以重中之重来了，关税加上美元要下地狱，这到底在玩的是什么呢？各位，关税已经让美元汇率大幅度的贬值了，而前几年美债在涨的时候呢，很多人买了美债，就是把钱借给了美国嘛。那么今年2025年将会有大量的美债到期了，也就是美国要还钱了。那么这些借钱给美国的人，他收到美国还的钱，他如果不继续把钱借给美国的话，他就需要把美元换回自己家的货币，对吧？而这时候呢，如果美元下地狱了，如果美元像现在这样大幅度的在贬值了，会发生什么事情呢？比如说20年的时候啊，利息是很低的嘛，然后呢，你就去买了美债，你能赚到的利息呢，就只有1%、2%。所以现在美债到期了嘛，你就赚了1%、2%的利息。但是当你把这个美元想要换回日元，或者是欧元，或者是台币的时候呢，你就会发现你家的货币升值了10%，也就是美元贬值了10%。也就是说，你赚就赚了1%、2%的利息，但是你亏就亏个美元贬值了10%。所以你现在就只有2个选择，第一呢，就是不再借钱给美国，不再买美债了，你认赔，你亏钱走。而第二个选择呢，就是继续的去买美债，因为现在美债利息呢还有4%，而且美联储很可能呢会降息和印钱，所以现在4%的利息呢是非常高的利息。你现在买4%的利息，你锁定个10年、20年，等到美元重新的涨回来，重新的去升值，那你就不会亏钱了嘛？那你怎么选呢？其实你没有选择的，你就只能继续的去买美债，而且是长期美债。所以关税的其中一个效果呢，就是把钱锁定在美国，你逃不走了，这样美债就可以继续有人去买，美债危机呢就会解除了。
而一旦大家宁愿认赔也要去卖这个美债，也不要把钱借给美国的时候呢，那么就会发生我之前影片讲的，美国将会浴火重生，先引爆一场金融危机，收割全世界，再重新的印钱，重塑它的经济。你不知道这个原理的，你可以等一下再去看我这部影片。而现在我们看到发生的是，美债依然还在跌啊。我们看到的是巴菲特他还没有去抄底啊。我们看到的是巴菲特他不但今年什么股票都没有买，他甚至继续的去清仓银行股、金融股。清仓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一股都不留下。也就是说，巴菲特他还在用行动压住了这场史上最大的金融危机。为什么呢？首先，如果美元真的像巴菲特所说的要下地狱，比如说美元要继续不断的下跌10%、20%、30%，那这代表什么呢？代表如果真的发生金融危机，那么现在全世界投进去美国资产的钱呢，都将会跑不了了，对吧？也就是说，金融屠杀的时候，一个都跑不了。如果你跑了，那你就死得更惨，因为你不但美股亏钱了，美债亏钱了，你汇率还要亏钱，你亏的只会更多，美国的资本家就可以更便宜的去抄底你贱卖的资产。第二呢，美元不断下跌，就会切断资金进来美国救市。就是你今天看到美股暴跌了，美元也不断的暴跌，你更不可能进来买美股了，因为只要你一进来，你就会被套牢。也就是说，这将会是一场困兽斗。只要你是外国人，只要你的钱现在被套在美国资产上面，那么你就出不去了。那你可能会觉得，这不就很矛盾吗？巴菲特他自己拿着3500亿美元，而且他手上现金的比例呢，才25%左右。也就是说，他只拿着25%的美元，其他75%的钱呢，他还是压注在美国的资产上面啊。如果美国资产暴跌，美元也暴跌，这对他来说没有好处吧？各位，巴菲特大部分的资产都是不上市的。也就是说，虽然他75%的钱都投在美国资产，但是这75%的美国资产里面呢，现在只有不到1/4是投在股市里面的。而且他买的还是那个美国运通可口可乐就是不会倒闭，只会派高股息的公司上面，他赚的就不是股价了，而是股息的公司啊。而其余巴菲特手上就是大部分的美国资产呢，他都是直接用收购的，他都是不上市的。如果美股崩盘了，对他来说，你觉得影响大不大了？就是股价暴跌，对他这些不上市的公司影响大不大呢？人家的公司都没有股价，那你股价暴跌跟他有什么关系呢？对吧？也就是说，巴菲特他手上的美国资产，只要金融危机的时候不倒闭，就可以依然的为他持续的去赚钱。他赚的不是股价，而是股息啊。第二，美元呢只是下地狱，它不是变成废纸吗？那对于巴菲特来说有什么影响呢？各位，你今天是日本人，你不去旅游你不买其他国家的东西，你不投资其他国家，你就拿着日元你在日本花，那么日元汇率市场之跌对你来说影响大不大呢？同样的道理，巴菲特他拿着3000多亿美金，他是不能换成其他货币的，他的这些美元只能被套在美国里面。因为比如说前段时间只是80亿美元的成交量去买这个台币，就足以让这个台币涨10%了。如果巴菲特手上3000多亿美元都换成其他货币，那美元还真的有可能变成废纸了。所以巴菲特他不是在告诉我们不要做空自己的祖国，他是没有办法做空自己的祖国，因为他手上的钱只能被困在美国。你看，他就算布局日本，他也只能在日本借钱，然后用日本人的钱去买日本的资产，他都不能用自己手上的美元的。也就是说，就算金融危机来了，就算美股现在崩盘了，美元现在贬值了，对巴菲特来说呢，不是什么很大的影响，因为他的钱就只能布局在美国资产上面。而如果金融危机是一场困兽斗，如果金融危机不但可以困住这么多年全世界投进去美国的钱，甚至还可以切断全世界资金介入的话，如果巴菲特的钱只能在美国花的话，那么他将会是这一场金融危机最大的赢家。而他甚至直接告诉我们，金融危机发生的时候还有资产暴涨的时间。他说他会在5年之内把手上3500亿的现金降到500亿。什么意思呢？500亿的现金其实呢就等同于他手上的那些公司平常要运营的那个流动成本。就比如说他其中呢一家保险公司，他的账户上面必须要维持着200亿美金左右的，用来赔偿那些保单的。
所以如果他把手上的钱花到只剩下500亿呢，就代表他其实把所有的钱都要在5年内 all in 出去了。也就是说，在5年之内，也就是川普任期届满之前，很大的机会就会出现巴菲特认为非常合理、非常便宜的买进机会。而这买进机会呢，是远远比这一次的全球股灾更加吸引的。因为巴菲特他说的已经很清楚了，美股最近的走势不是什么很重要的波动，这还不是一场很剧烈的熊市。也就是说，这一次的股灾对巴菲特来说连开胃菜都不是，因为他还没有出手嘛。甚至他还一股都不留的卖掉银行股和金融股，因为当美元下地狱了，亏钱最多的就是银行和金融公司。而在5年之后，也就是2030年，巴菲特就会完成抄底了。他抄底的是美国的资产，也只能是美国的资产。而2030年中呢，美国的资产可能就会重新的暴涨。所以我跟巴菲特一样的是，我主要的货币呢也是美元，而不同的是，他的资金量比我大无数倍，他不能随便去买资产，所以他就只能去买短期的美债来避险。而我们从去年开始去布局黄金、比特币、日元、港股的原因是什么呢？我说过很多次，是因为我要找避险资产去躲过美元贬值的风险。只要我买的避险资产上涨的幅度比美元贬值的幅度大，我就最起码可以守住我去年赚回来的财富。但是现在很多人他一看到美股反弹了，就马上把手上的钱都换成美元去布局。那么我觉得每个人都可以有自己的选择，我们也应该尊重每个人的选择。而我可以说的是呢，现在买美股的风险呢，不是美股是涨是跌啊，还有美元是涨是跌啊。就是如果你是日本人，你去买日本的股市，你去抄底赚反弹的钱，那么你亏呢，也最多只是亏日股下跌的钱。而如果你是日本人，你去买美股，如果美股跌了，美元也跌了，你亏了就是这2笔钱了。再简单点来说，今天你投资美股可能赚钱了，但是你汇率亏钱了，那么你的钱呢就会被套在美股里面，因为只要你把钱换回日元，你就亏钱了。然后如果困兽斗的这场金融屠杀发生的时候，死的就是现在冲进去的人。所以对于我自己来说呢，我从去年年底开始，一直以来我要做的是避险，而不是赚钱。赚钱，如果你有去看我免费的投资班，你应该知道是要在最容易的牛市里面，而不是在不确定的反弹里面。我赚了就只能赚反弹的钱，但如果我亏的话，可能是把自己套进去了。而如果你不想要错过后续进场的机会，或者是跟我弟子一样能够睡得着、无压力的长期赚钱的话，你要做的就是先准备好，先统一一下你跟我之间的语言，把我整套投资的思维的方法先搞清楚，然后一转身为自己所用。所以还没有看股票投资班的，趁着现在还是免费，趁着现在里面还送福利，趁着现在还没下架，赶快去看吧。好了，今天这部影片，如果你觉得有些细节听不懂了，我建议你把我前2-3期的影片看完。这里我多说几句，就是我的影片逻辑呢都是环环相扣的。你不看我之前的影片，有的人呢就可能会觉得我在马后炮，但其实很多的东西早就说了，我不能每一次都解释了，这样就会很烦，影片也会很长。所以你最起码呢就先看完前2集。而最近的局势呢只会更加动荡，但时间的关系只能在此结束。不过下一期你预期怎么样呢？很多人每周都在等这句话，将会是重中之重。好了，接下来我影片上架的时间会更改一下，我将会在每周日8点30分继续分享关于成为富人、企业家、投资家、达到财富自由的免费信息。如果你不想要错过的话，我还是呼吁你订阅我的频道，然后打开小铃铛，然后无私的把影片分享出去。我真心的祝福为这部影片点赞的兄弟姐妹们早日达到财富自由。有什么问题呢？可以给我留言，只要你们能在我今天说的内容里面找到1-2句话是有用的，能够帮助你自己的人生过得好一些呢，我就心满意足了。好了，我们下个礼拜不见不散，拜。